平生无所好，醉醒梦成句。好汉吕伯奢，早年也曾在朝为官，可恨长城当道，故而告归林下，倒也安然自得惭。看今日天气晴朗，不免去到庄前庄后，又换一番
休要任查了。是啊，不要任查了。先是不必惊慌，老汉吕婆舍与林准大人有八拜之交，先是你就忘怀了吗？哦，原来是吕伯父带侄男下马参吧。啊，明哥取得的么？我父好了，取得的。大伯父本堂进庄拜见二母，怎奈有要事在身，不敢久停，到此。啊，贵客你们焉有不进庄之礼？来来来，带老汉女儿共前嘛。这就不堪。取得的么？我父好友，此次取得的。请二公请啊。难尽了。
不得你不再次结束一笑、就逃回元军去了。哎呀，不可好you
去之后面谈谈动静如何。这倒是得，请呢。上之辈呀，那老头面带忠厚，内藏奸诈。